小。还有个最重要的原因是，我们在大楼里，你再小或什么的，你可能碰一下，稍微对一下，了不起这样而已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大楼是的，盖在地表上，有接地，大楼有地线，我们脚脱了鞋子它就接地，对不对？因为有地线。可是汽车没办法，它4个轮胎在跑，橡胶的，绝缘的，所以你在车内怎么搞都是绝缘的，都没办法接地，那个静电没办法导掉。所以你记不记得有开车有开车吗？有人开，20年前很流行，大家在车子后面排气管旁边装一根尾巴，你们有没有见过？没开车的也见过吧？装一根细长跟尺一样的，然后拖在地上，滴滴答答，就在车子的后面下面排气管旁边。你看很多车都有一根尾巴在下面，那干嘛的？接地的。就是你车厢内如果有残余的静电，它会把你导掉，会导掉。但没有，现在多半车是没有的嘛，现在也不流行这样搞。所以我们的负离子太强了，啪一直输出，一直输出。大陆就是这样啊，像台湾啊，像这边啊，我刚从饭店开来，这个10分钟我就熄火了，我就到了。大陆不是它可以开10几个小时，到另外一个省，它要开10个小时、20小时的车到隔壁省就要开那么久，所以它在车上空间是拉长，静电会一直累积在里面。第一个，那个现在很多那个手刹车还是在中间嘛，有的是脚踩的，啊，有的在中间嘛，上面是个铝的豆豆，一个豆豆，那里，啪哟，你一要拉手，它打就电到下，这个影响安全。惊吓是开车最忌讳的事情。先不管我车子会不会受到什么干扰，就是那个液晶面板会被干扰，整个画面会没有，太强会这样子。啊，那时候我才知道，哦，原来是不行的。因为你同样的产品，你放在这个地方销售，你可能发现不了问题哦。因为他们的使用，比方我开台北到，我从基隆开到鹅銮鼻，也不过400-500公里吧。也没几个小时就到了，半天就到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不会有那么长的，所以你机器没有问题，它没有人发现我们机器有问题，我们自己也不知道，我这机器是有问题的。大家都说强好啊，效果好啊，我台北开到鹅銮鼻都不会打瞌睡，因为它会提神嘛，促进你的血液循环，是不是提神嘛？你不用喝咖啡都精神会很好，对不对？好。可是，一旦卖到大陆就出事啦！人家开的不是台北到鹅銮鼻，连续开机太久了，在车上时间太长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发生这个问题，我就知道原来负离子有这样的问题。一个企业良心啊，当我们发现我们研发的东西会有这样问题，我一点点风险我都不要再犯第2次错误，也不要再有第2次的风险，立刻处理客人的车子。对不对？立刻去做服务，飞到大陆去做服务。更何况人家是高官，不能得罪，以后不要混，是不是？立刻去做服务。对，所以后来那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当负离子如果输出到机体外的空间，在我存在的这个车内的空间的时候，它会有累积静电的效应的问题。所以我们现在不让我们的负离子输出了。我们用等离子，以电学来讲哈，我们讲污染的都是正离子，哈，正离子往上走的电位，对不对？负离子是往下走的电位，对不对？那等离子就是中间这一条，不正不负，就是没有静电的，不正不负哦，没有静电哦，不正不负。这个我得到发明技术的，好像也是银牌，我都忘了，好像也是银牌奖。这真的是我发明的，发明人就写我，这个，好，我给他一个电场，但是我又需要它集成的功能。那一个完美的空气清新是什么？你们现在可以慢慢了解了吧？讲了前面这个，第一个集成，消除 particle 嘛，因为细菌病毒尘螨会附着在 particle 上，让我们呼吸进去，所以我必须消除这 particle， 必须要有集成效果。对不对？然后必须要有增氧效果，增加空气中的含氧量，
啊，或者增加我血液循环的效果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三个还有什么？去除异味，对不对？啊，去除异味。哎，但是你们晓不晓得有一种东西也是一种污染，噪音也是污染。但我卖的是空气清净机，我没有办法处理噪音，噪音不干我的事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什么是污染？一天到晚很多居民在抗争的，在台湾常常发生的电磁波辐射，是不是也是污染？它也存在空气中哦。30年来，日本跟美国用什么去解决电磁波辐射？通常要解决这个东西会用在哪里？你知道？它不是用在社区，你想的美，真的不是。这些都用在厂区，它要发展高度精密工业，啊，像那个全球第2大玻璃面板厂旭硝子，在台湾有设几个厂区，那韩国是全世界很多地方都有设，它是我们的客户，所以我常常去他的厂区，特许进去，他们里面几乎没有员工，他们都是机械化取代，就是都很现代化的。厂区在这样严谨的厂区里面是不容许有电磁波，所以我们卖给他的机器，他现在全世界的厂都用我的机器，本来用日本的，但是因为我的成本，我卖给他比日本低3倍的价格，所以他连日本都买我的，连日本厂都换成我的产品，也就是你们现在拿的所有的手机，有一半市占率大约有一半都是用我的机器洗过，用我们测量杀菌过我们的手机面板。为什么？为什么面板要杀菌？这我很骄傲，这件事我骄傲，到哪都讲。你忍耐一下，我讲第2遍。对，因为你触控式面板里面有菌会不准你这产品就 out 了，对不对？就 GG 了，就没有了。所以都要杀菌，最好的杀菌法臭氧。对，在输送带玻璃都要臭氧洗过，因为它不会有残留，氧化还原成氧，它会还原成氧，是对人体有益的。那为什么用我们家的机器？还有一个原因，第一个我们便宜，第二个我们耐用，我们可以24小时让它超，它不停机的，全年不停的，电没有断的，一直超。然后第三个，我们都没有电磁波，我们的卖给他的就是工业用的臭氧水机，没有电磁波的问题，没有这电，因为我们懂电学，所以这一台怎么办？车用的要怎么办？你会说车用的做这么大，我以前车用产品没有做那么大台过，可是没有办法。我们的这个里面必须要营造出一个电场，下面有个集成盒，其实。那下面有些锯齿，对不对？我里面没有马达，能不用马达的产品就不要用马达，因为你机器负离子机，比方负离子机不会坏，马达最多寿命3年，你为了那一颗马达一直去做售后服务，会气死。再来有噪音，再来没有一颗马达没有电磁波，那些轰都有啦，都有啊，你就没办法让你的产品变好。马达是很讨厌的东西，很讨厌马达到极点，每次被马达搞死，你看不见的成本会累积很多，会变增加很多，然后客人也烦。我买个东西你可以用10年，我差不多我嫌旧我嫌丑，或者你有新的我就丢掉，他也不会难过，不会对你有误解。但你如果弄1、2年坏了，他管你哪里坏，对不对？而且有时候马达烧掉又有一点异味或者那怎么办？对不对？那你是空气清净机不可以这样东西啊，然后又费电，对，所以我们没有马达状况下要能够让空气对流，没有马达所以我这个专利就是造风，我用离子造成，即使这里面有开空调，我造风出来变成有空调。为什么空气清净机要造风？对啊。对不对？这是一个。第二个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：节能环保，电风扇，如果你没有开冷气，没有降温，这室内温度30度，电风扇可以帮你降温，一样30度嘛，但是它会增
灯叫什么？灯，只是动而已，让你有点风的感觉，但是不会降温的。负离子可以耶，我还把它卖到哪里去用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录影棚，不是上面都打那个灯，很大，那 spotlight， 非常大的 spotlight， 那个太照灯或者球场或什么那种，不是很大的灯吗？那个灯 LED 灯那个，有的是 LED， 有的是以前的那种，那个灯箱多热啊，那温度多高啊，对不对？他们原本都是用那种，现在几乎大部分还是那个小马达，那个像 notebook 那种风扇，那种散热风扇、小风扇嘛，去把它散热，对，它可以散热是把它吹到那个河箱外嘛，对，吹嘛，把热风要有循环嘛，至少要吹出去嘛，因为这个箱子外的一般户外的空气会比较凉嘛，它里面一直产生热嘛，对不对？那但是好，我就跟你说嘛，灯具不会坏，灯泡还没烧坏，马达坏了，就是马达。哎呦，爬那么高去换马达，你不可能把灯拆回家吧？一定是工人想办法上去，一个个换马达嘛。所以 RT 就想到我们了，负离子机就是负离子哦，它是可以降低室内温度的。如果你有安装负离子机啊，你可以去测试，回家去用就知道。我的冷气，我家的冷气以前都设定温度嘛，设定在24度我才会比较舒服，不然我觉得还是太热了，受不了。我现在都设定27度，因为如果你有开负离子机，可以降低室内温度。如果开持续3-5个小时以上，会降低室内温度1到2度。我问你，1到2度，你家里可以节多少能，你知道吗？你的冷气可以省很多，对不对？你的电费可以省很多，长期下来差很多。那可是我卖了一辈子的负离子机，我又知道负离子有静电集成的作用，那我又知道我不能用滤网，我为什么要用负离子静电集成？就是因为我不要滤网，不要耗材嘛。我要怎么去兼具？我可以不要换滤网，因为美国客人不准耗材嘛。美国是全世界最坏的国家。他卖出来的产品，什么 HEPA 什么什么都是滤材，他卖给别的国家都是滤材。你去看 Amway， 你去看是不是都要每个月还要花几千块滤材或什么的？美国是这样，卖出去他进口他不要，他赚你钱，他知道，他不要，他跟我们买的人不要滤材，这样懂了吧？美国这是美国，那怎么去兼具？所以我必须还是要有负离子，对不对？还是要有静电集成，对不对？那么我就将这个负离子，让它只存在里面。我里面当然有我的专利的能力哈，就是我想办法让负离子的静电只停留在这个集成盒里面，出来没有负离子，出来没有负离子，出来是什么？等离子。所以出来是等离子，是不会有干扰的问题，不会静电累积效应的问题。车用特别做等离子，几十年来等离子就运用在驱逐电子过的，所以我们这一台是很安全的，卖的什么？心安理得。那它不能体积没办法小了，就是因为我必须造风，让它能够吹出来，等离子也要吹出来。那因为我不要用马达。所以没办法，这已经我们做最小的状态，它的必须的空间，丑就丑了，没办法。我们是讲究效能的。当我协会在外面推广我的产品的时候，我们的客户从来不会在乎我东西的外形。你记不记得我说我那个第一代那个电人铁盒子，完全丑得要死，因为我都说我的是实验室的教材，我都没说我们都没有品牌，以前我都不弄品牌，我弄品牌干嘛？商品化了，我现在推荐好东西，好的技术给你。一旦这东西变成个技术了，它就不是像卖场逛这台要多美，那台要什么颜色，他就把这个抛到脑后了，因为你给我的是技术跟功能，大概是这样。我们也的确是以技术为前提，做出
基本款的东西，然后因为我有外销嘛，当我的客户知道我有能力做出这个功能、这个功能、这个功能那个样子，大概基本款的状态、功能，然后他就会跟我讲，他不喜欢这个款，他要另外另做。那好啊，那欢迎，所以他就另外做，技术还是我们的，那很好，我们也欢迎。所以在我这边，我手上有的就是基本款，用来讲解功能用，不一定是最美的。啊，像大陆康柏集团，他们卖抽油机我们的，但是不是挂我的牌子，我们帮他设计制造开发的，对不对？啊，很漂亮啊，那不是我的，因为我没花那模具钱，我也不能卖，那是他的品牌，是这样，大概是这样咯。耽误你们太多时间，有没有人睡着了？没有。好，那今天希望你们可以对负离子、臭氧跟等离子有基本的概念，好不好？那有什么问题都可以提出来。好，先谢谢大家。可以吗？行，太棒了。没办法讲得很清楚。陈董，等一下有没有要做试验给他们看？啊，对哈、哦，那个用这台做就好了，好不好 ？OK。它负离子有这个集成的